了，我上去了啊。你看你这一路你都吃冰淇淋呢，我是一口水我都没喝，我有点渴。你能上你家喝点水吗？你想什么呢？走吧，上去吧。真的。好。我这个今天怎么了？有個女仔問我自己路嗎？有個人講錯我個字係咪對你發下白錯？你們咋聊成了？你不是說你渴嗎？你們太喜歡你這麼單純的樣子了。那我今天換個音樂走吧。我太羨慕你這個大背景了。我去洗把臉，我没看见水了。那你出来的时候赶紧看自己对那个死生死。看啥电影？我外号叫刘大大，关键是你干嘛？我有敏感了。你都看过什么片？给我介绍介绍。比如说僵尸。我听着害怕了。快放吧，快放吧。哎，我脚怎么崴了呢？哎呀，我脚崴上了。哎呀，我想回得去啊，我脚崴了怎么办？嘅世界永遠好動帶着可，嗰句冇時間迷惘，愛情錯過卻唔可，再從開始走到結尾，那個不會變大個，但終於想要那個理由，有誰可以勸阻？要 F 仲有變數，最好從嘅世上最多，要萬眾天生每個季節嘅消耗，看着花瓣幾十個年產得過衰老。出身逼出佢嘅眼睛，佢再犧牲佢嘅率真，改變佢嘅眼鏡。戴眼鏡嘅佢明白波斷解決唔到逃避，要長大要負責任，縮短兩個人嘅距離。你同女學會咁愛，你亦放肆你的愛，用力轉載，越過比賽為我掩蓋，都因為愛。重新出發啦，更向我未來，如讓這少年更愛嗎？怕老鼠跑出去，还是我跑出去？但你我一個城市自給。